现在时间是在早上的7点42分左右。我们可以看到呢，目前在现场这场景呢，就是在立法院的交通委员会。原本呢，今天是内政委员会要来审查这个选罢法的部分，但这个战场呢，从刚刚的这一个内政委员会直接是延续来到了旁边的交通委员会。刚刚呢，甚至蓝绿委还爆发了多度的这个冲突，包括这个民进党立委林楚英呢，原先呢是来到交通委员会的主席台旁边要占一个椅子哦，没有想到呢，国民党的委员通通是围上前了，包括了国民党的立委徐巧芯也是，甚至呢王宏威还有一度出脚，就是有动手这样的情况，通通是被媒体给拍了下来哦。刚刚林楚英就表示自己的这个在这个脸的下方部分其实已经有受伤了。而这个王宏威呢，甚至呢双方还有点互呛的情况发生。刚刚甚至呢，包括了徐巧芯跟这个民进党的立委赖慧媛呢，都有一些肢体上的冲突。现在带你来看一段目前现场最新画面。我叫他们的，不好意思。交通局都在了。我们张伟在这边，张伟在这边。张伟过来。去内政啊，去内政啊，内政赶快去，那边缺人，那边你们主席台已经被攻陷了，赶快过去，赶快过去，对，赶快过去。黄宇先被打的，还有花园对啊，有看到主席先被打，刚刚一直被叫到摇头。你们看什么？你们造反了好，可以看到呢，目前其实在交通委员会的部分呢，蓝绿委部分每个人呢基本上是一个挡住一个，然后蓝委是将这个主席台的部分有几个位置都已经做好了。可以看到现场现在还是有一些冲突发生，不过在刚刚稍早呢，这个王宏威跟这个林楚英因为爆发了这个肢体的这个冲突，因此呢，刚刚呢这个林楚英就说他在下巴的部分其实是有受伤见血这样的情况。那我们来看一段现场稍早画面。王宏威刚才就是在我面前。建议民进党党团帮钟嘉宾委员补充一点水分和热量。因为他昨天比较早来现场，早于我们开门的时间，体力消耗比较多，体力消耗比较多，所以需要补充点热量。好，实际上林楚英就还原呢，在稍早的时候，他在这个交通委员会本来是要做好一个椅子哦，但没有想到呢，就有蓝委围上前呢。当时呢，这个民进党的立委吴思瑶呢，从这个隔壁的委员会特地来到了这个交通委员会护住林楚英的部分。不过实际上，林楚英在这个下巴见血的部分，在预计在稍后也会到医院来进行验伤。那目前在交通委员会这边呢，蓝委跟绿委呢，基本上呢，每个人呢都是挡着彼此哦。现在呢，还是有一些冲突的发生情况。我们再来看段现场最新。报告一下，问我讲他卖他刚刚摸了他。对，你变态了。这个人是谁？你才变态！你刚刚自己摸他，大家都看到了。诈骗家族，然后你说我们带给叶元之，就活不下去。叶元之他想不想没有说谎就活不下去。然后结果呢？他说不想哎。好，包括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在旁边呢，这个国民党的立委丁学忠，还有民进党的立委钟嘉宾，以及国民党的立委廖先祥、陈金辉等人哦，双方呢是将对方给彼此的挡在旁边哦，就是让对方不要再前进。目前在这个交通委员会部分呢，其实是一团乱的。然后现在可以看到呢，现在包括了这个王玉敏的部分呢，也是不断的来进行这个呛虾。现在有最新的状况，我们都将随时为您掌握。